一个是臀肌加上侧腰往内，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力量，两个力量。好，来再来呢，把你的腿抽起来，好，腿抽起来呢，往你的中间走，收的时候呢是这一块侧边的这一块，好，等一下去感觉一下，侧，哎，你们有准备贴纸吗？有吗？有，等一下，好，等一下我贴一下贴纸给你们感觉一下哈。这个是其实我平常上课暖身我都会练这个侧边的力量。那这个侧边力量呢，主要就是说我们很多做那种肚皮舞硬的动作，往内伸的动作，很多人找不太到他的深层肌肉的使用，所以他都会用很多的外显的力量去辅助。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在椅子上做，好，去感觉一下你的腹部的力量。好，来哦哈。所以这3个点贴要干嘛呢？让你感觉你有没有从这3个力量去感受它。好，所以你现在要抽起来这个腿呢，是这个贴纸的力量，外面总共有3个贴纸嘛，这个往外的，好，所以你会感觉它是被抽进来。好，所以它不是用脚自己嘟进来，它是用你的侧腹把你的腿抽进来。好，去感受1、2、3。好，有一个重点是你的中间这一块，好，这块不能是这样。有看到吗？突收，这边一直都是收的，没有放，但是这边有内有回家只有回正，好，所以它是一直在控制力哦。但我肚子都是收着，我都没有放开，不要放开，收着，对不对？然后直接抽进来，只是往内插，然后回来原位，往内插，回来原位，所以不是往内插掉出去，往内插不是掉出去，只是回来原位。好，来切，把它抽进去 ，back and back 腿的这块力量收，然后侧腹。我现在看有的人感觉是脚比较多，但是我没办法理解是你自己有没有办法感受，就是说你是感觉到侧腹会有点酸，哈，主要是感觉侧腹有点酸才对，哈。1 and 2 and 1 and 2，深层1 and 2 and。好，我的上半身不会因为这个硬，然后我的上半身往前掉，哈。如果你发现你的上半身会动，那代表你用到别的地方的力量在帮忙。好，预备 in and 侧腹 and 侧腹。如果你有贴纸，你可以贴一个地方，让你比较知道你发力的感受有没有从它 in 来源，哈。有的人那欧米他常常会卡关，会卡哪一关呢？要不嘛就是上下这一关，要不嘛就是前方这一关，哈。然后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幅度比较清楚的欧米绕圆。那有的人是做下欧米，有人是做上欧米。那我们今天应该只来得及教到上欧米，然后下礼拜应该会讲到下欧米，哈。下跟上的用法其实只是动作视觉的一开始的幅度不一样而已，哈。等我一下。那我们今天要感受的是深层做欧米，好，因为今天我下午有说，有很多人在做欧米是一个形状看起来都很大。好，幅度看起来都没问题，也可以，没有不可以。但是呢，如果你想要再让你的肌肉感受度比较多的时候，你要从你的深层的肌肉去从里面把外面的力量抓进来。所以也就是说，你这个沿着比如说你穿裤子的这一条线好了，你要感受是你每一节都有这样挤压带过去，也就是它应该是这样一节碾过去的，像卡车碾过去。好，预备5、6、7。好，所以你看到哈，一般有人在比如说教欧米的时候都会教这样上收上凸上收上凸，但是你知道吗？它是点，它只是4个点，但是呢欧米是线。如果你是上收上凸，那通常就是你到时候还是得绕起来。那你这个逻辑你会只思考什么？4个点上收上凸，但是这2个点通常会被容易忽略。好，所以主要今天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我贴的旁边的这2个点，因为这边要找到力量其实有时候不是那么好找。好，来再一次，微微的屈膝。好，上的时候呢，记得我说过了，侧边夹肉的肉夹，然后呢从这个第一个贴纸线，然后到中间，然后到旁边，然后在上方，所以这样才一圈。还有，请注意你的身体。好，所以我的上半身不动，对不对？当我要做完一个欧米的时候，我应该是稳定的。好，稳定的意思就是说我的身体不会拉高，我的脚不会往下，这2个动作都是会造成你的视觉稳定度不高。好，所以我们来试试看，先微弯。好，5、6，肋骨关，1、2、1。你坐在这里，好，坐在椅子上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你其他地方你不能动，你脚也不能帮忙，你上半身也很难再晃了，晃你也会知道，它跟着你晃。那再这样加一个臀肌，好，臀肌怎么样呢？如果我右边我现在要做一个逆时针，那我的臀肌好就会先夹右边嘛，好，然后把它收进来，好，所以你去感觉你的臀肌是收缩，好，所以你看到我本来这样做的，我的臀肌收缩的时候，我是不是势必会有点顶上来，所以用那个力量把你的往内把它卷进去，好，所以如果你们有椅子的人坐在椅子上，然后去感受它，就是它是这样一圈，继续1、2、3、4、5，对，继续哦，1哒哒，2哒哒，骨盘是有动哦，然后身体会晃的人会晃，你看会这样，有看到吗？上半身不要动，我做的是上欧米，好，往上的欧米，所以做的时候基本上应该是只有中段在稳定，然后我的膝盖可能会有一点前后是正常的，因为它一样有前有后，像一个轮子一样，所以呢膝盖可以微动，但是你的上半身不会有任何的动作。如果你有任何动作，应该是因为你 push up， 就是你把它这样顶出去，有看到吗？导致于你的胸口跟着绕，没有，我是往上往 up， 好，6、7，收，对，1，好，所以你腿哦，你要感觉你的腿会一直夹进来，腿是前后，腿的动线只有前后哈，它应该不会有收内收外。好，为什么会动？因为呢惯性什么？用身体帮忙。好，然后脚动很多的人代表习惯在做欧米的时候，你习惯用腿支撑的比较多。那这样子做的有一个好处，第一，你做的时候你应该感受到你的腹部会比较酸，下腹肌的腹部，好，用这个欧米的方式让你去感受它应该要会酸。如果没有酸，而是腿酸，那就真的代表你是平常用腿在做欧米比较多。好，所以这个测试法很好。好，来第2个哈，我们先做测试。测试为什么呢？先做测试才会知道说你平常在做欧米的时候是不是我说的稳定度在中抠这一圈，然后呢很扎实的，动的时候你的上半身不会动。好，来第2个呢，我们就坐着练哈。等一下我一样，我拿这个袋子，好，然后我们2个站起来练组合，好，看一下。好，所以刚刚我那个动作要测试的是，第一，你要感受的是你的下腹肌有在帮忙运作，好，然后找到我刚刚说的贴纸点，3个点都要运作到，这样你在绕圆的时候会比较扎实。然后我等一下站起来再告诉你们膝盖、大腿的运用，好，那因为已经坐着，我就再加一个动作哈。这边有个袋子帮你做什么呼吸练习。有的人因为胸很紧，所以他在做绕圆的时候呢是绕不完的，或者是幅度是非常小。那为什么你没有靠你的呼吸把里面的肌肉展开来？所以我们现在练2个概念哦，一个是深层呼吸绕圆，第2个是弹性绕圆。好，我们先练深层呼吸绕圆。好，从你的右边然后绕一整圈，怎么绕呢？吸气是在你这个，其实你还是一样在操练一样的东西，但是你可能不太理解我说的那个深层的概念哈。好，感觉一下哈，你看哦，我现在要做对不对？然后我在做的时候，我的肋骨是关着，但我上去的时候肋骨自然会有点被撑开，那个气已经提起来了。好，肋骨有点撑开了，然后吐气。肋骨被关起来，关完的时候，记得上一期有一直强调的一条线哈，也就是你做完的时候，这条线要凹进来，把它折下来的感觉，好，这样才会有个比较扎实的感觉。你的肋骨是因为吸气撑开，然后肋骨是因为吐气关起来，所以你的肋骨会自然的开跟关，所以千万不要做吸推吐下，好，这个是外显的动作，那不够深层，好，所以感受一下用深层的力量把这个圆绕起来。5、6的时候，如果你的身体是
有看到吗？有的人会往前，就是一样力量不够，好，所以记得在做，你就只能在这个范围内做，所以你不能有推去前面，有推去前面这是什么？假的，因为你就是用大动作在帮忙，好，控制力只可以在这边做的时候，这个才是真心的力量。OK， 好，来，所以呢，如果找到力量的时候，把手打开。